连外资法人最近都针对了跌升的个股在进行加码。我们看到今天的这个外资买超的前10名，前2名就是面板股。今天群创买超了15000多张，另外看到了在这个友达并没有，是他买超群创跟彩晶。那航运股当中看到了阳明，看到了长荣，还有万海，好。货柜三雄的部分，今天外资是有站在买方的。再者看到了联电，还有盘中急拉涨停板的技嘉。金融股当中选择了富邦金啊，这是外资今天买超的前10名。卖超的部分呢，今天调节的重点有谁？好，第一个，明天要出席的元大高股息，今天卖超第1名。另外包括了破底的玉山金，外资卖超了将近2万张。还有鸿海科技日，外资前几天再卖了，今天继续卖。开发锦硕，好，这是 PCB 的 ABF 窄板，锦硕跟新兴外资今天卖。还有航空股华航，再来看一下投信。投信今天进驻的方向，投信买超的部分，群创也在买颇受外资投信的青睐。那另外看到 NB、华邦电记体、PCB， 还有在封测、鸿海南亚、华通南电跟开发金。卖超的部分，最后赶快来扫描一下 NB 的人保、台泥、英业达，好，有部分的这个 NB 联电跟外资对做 NB 的部分，投信在卖。亚泥、和硕、中钢、阳明跟联强。好，我们回到外资买超的部分，先请惠慈帮我们解读一下面板股，似乎外资投信都成为他们的囊中物。对，我觉得外资的部分来说的话呢，它其实有一些外资是属于就是应该说国内的一些短线券商里面，它常在里面进出不管是在面板部分或者是在航运，都常常有这样的一个部分所以你要观察它的持续性但我觉得他们基本上因为那量大好进出所以大家很喜欢在里面做短线。那投信的话，我觉得还有一个重点是，它就会塞一些部位啦。因为目前来说的话，你之前一些高持股的一些股票，最近其实有些都比较弱嘛，但是投信它还是要有一定的部位嘛，所以它的部位的话，你如果要塞部位的话，好像相对来说双低似乎稍稍安全一点。所以我觉得有这样的考量，策略的考量在里面。那当然延续性的话，还是要观察后面的报价的状况。那另外来讲的话，你看他们这个在操作上的话，那投信的部分的话，买超的话，那么有一些就是 ABF 那 ABF 的话，那外资是卖超。那我觉得这部分来说的话，他们的操作来讲的话，我觉得他们目前还是在一个多空争论之中因为有一些人会觉得他的一个获利其实还是今年基本上还不错那但是呢，对明年有一些担忧也是有所以的话呢，我觉得他们的操作来说的话，其实他们的操作也是有一些。应该是说要搭配一些技术面来操作会比较好所以我觉得在之前热门的股票你现在的操作都用技术面来操作因为之前热门股票的题材大家也都知道，所以你反过来用技术面做比较好那另外来讲的话呢，就是呢整体来讲的话，我觉得在这个操作上的话，大盘的话我们回来看一下好了大盘来讲的话呢，我觉得刚刚已经讲到台币32块钱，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以现在的话，这个我觉得大盘最大利多就是它乖离大啦它乖离大，所以它的抗跌力道是变强的。因为上次的话也是在它季线乖离差不多12%多的时候开始往上但是上次跟这一次有一点点的差别是，上一次贵买涨得多是因为有生技，但是这一次的生技因为涨过一次又在休息，所以它有一点少了一个力道在。那上一次没有晶片法，所以的话上次是因为没有晶片法，再加上上次有预期9月份可能就是说可不会升到这么多，所以它又有一点变数出来，我觉得力道可能不见得这么强，所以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会变成个股整理会变成个股去调整。所以我觉得整体来说的话，我们回到这个明天的重点明天的重点的话，第一个就是大盘32块钱的话，这个台币这里的话，第一个是很重要的一个指标。那美国的财报美国的财报，反正今天高盛公布完之后，金融股是差不多了，那剩下的话就是电子一系列的电子股这个礼拜还没那么多，下礼拜就是一大串了。那所以的话呢，要观察电子股的走势那台积电，我觉得反弹的话，台积电的话，看它一样跟大盘有点接近那缺口要不要补这个其实大盘也是一个缺口在那边那往下的话，当然400要守住。那还有的话呢，就是双低今天都爆量所以爆量以后，接下来的筹码这个地方就很重要。那弱势股当然就看 IP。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拉回的低点，就是前2天黑 K 的1/2，这个地方的话要能够守住那往上的话压力10日线明天如果今天美国大涨，明天很可能碰到，但明天又结算所以的话呢，我觉得明天在10日线附近可能会有比较大的震荡。好，明天要看一下台币32块钱守不守得住？400块钱台积电每一个都有价位要守。那当然资金面的部分，台币有没有可能守住32大关？我们要请嘉明也帮我们看一下资金的流向。
如果我们看一下我带来的字卡，其实我字卡跟大家看的上面不一样的，其实最主要是那个均线嘛。其实这一段时间字卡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台币、人民币啊，或者说韩元、日元，那日元跟韩元算是相对比较正常一点点的。台币这边其实跟人民币一样。跟均线的，不管是跟13日均线，就是季线的乖离程度，其实都明显的拉大。那当然了，如果一般来说，在均线乖离过大的时候，它就有可能说，乖离过大的时候可能会呈现一个收敛。那当然，最近比较好的消息和好的状况就是，台币如果说这样，因为乖离过大，大家稍微去挡一下，大家稍微换的力道相对的轻一点点。那这一段时间呢，我相信就有助大盘做一个反弹。不过，如果你从长线上来看，台币会不会贬到哪里？当然，端视利差。那利差就是我们升息几次，美国升息几次，我们升息几码，美国升息几码。以目前的状况来说，到明年度啦，明年度其实应该说到年底大概会升到4%左右的水准。那当然，我们现在1.625离4%好像有点距离，然后我们升的速度会相对比较慢，所以理论上台币在这边的压力其实本来就是比较大嘛。那从资金的流动的角度确实有，所以大家要看的时候，你要记得一件事情哦。我们只要升息速度不够快，我们的压力就大，我们压力就大，资本市场就会有压力。那资本市场有压力，你就必须选股票的时候就要比较谨慎，操作的时候就要更小心。那当然一样，回到我们操作的想法，从资金面的角度，其实你可以思考到一件事情从资金面角度本来就比较紧嘛，那这个方向大概没有什么疑虑。那政治叫做俄罗斯跟乌克兰，那或者说是英国，它政治其实也是一直大家在关注的。那产出面的消息，产出面当然是跟中美啊，或者说是我们一些生产的状况是有相关。那整体上来说，其实压力都相对比较讯息纷杂，当然压抑了整个资本市场。所以在整个操作上，如果说你想做中长线的，那你就开始要找股票就要小心。那找第四季或者说明年度整个营收获利成长的，那找营收获利成长，你要看一下评价，不能单纯只营收获利成长，那股价很高，或者说股价在一个相对比较高的位置，那就比较不好的。那你一定要看一下评价，评价有几个方式看，比如说你看 PE 啊、PP 啊，或者说是建议看一下殖利率。那殖利率以什么为标杆呢？以美国10年期公债或2年期公债殖利率作为一个标杆，4%来看看，4%来想这件事情。如果高于这个之后，我们加上风险贴水之后，当然获利会想象空间就比较大。那当然中长线从这几个角度看，那如果是短线呢？短线其实我们还是老说法啦。那先前跌升的谷底反弹的、谷底显现的，大家在预期的，从技术面的角度、从筹码面的角度进行一个操作。那跌升之后突破，或者说谷底浮现的，那这种股票做的时候要比较谨慎一点点，要守纪律。刚才讲的前一天的低点，或者说是它的涨的斜率不够高的时候，前3天的低点，那你就稍微找一下嘛。前3天低点一旦失守的时候，代表它整个股价好像短线上不如预期，你就必须做一个调整。那一样，如果说你看长线，我们刚才先前解读的新闻里面 ，MIH 或比亚迪，那其实都代表长线有一个电动车趋势，大家可以持续的留意。好，那怎么样来观察明天的集中市场跟柜买市场呢？吴仲大哥。好的。那我们看一下集中市场跟柜买市场呢，他们两个在破底的时间是不一样的。我们看一下，这大盘呢在前几天就已经破底了哈，那个柜买呢是在昨天破底哦，所以在这个地方也显示了在短线上，柜买补跌的压力比大盘来的重一些。好，所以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这样的现象。那在这里我们该怎么去操作？一个重点就是在短线上这2天因为明天要结算嘛那上档的压力你就看10日线的13300点左右，那下档的支撑就在12700点左右那你可以看，如果你喜欢做多的，你想做多就是大盘有勾脚可以买进就像大盘今天在尾盘的时候就勾了一个短脚嘛那明天你就看一下结算完，如果没有什么重大的问题，那你就可以短线做一个短线去一个抢短多，然后看它能不能攻过10日线，再去挑战月线。那因为勾了脚就会来到5日线，那我们看到今天尾盘勾一个脚，所以今天刚好收在5日线上面一点点所以它已经符合一个小勾脚的一个现象所以明天因为是结算波动会稍微大一点有所谓的拉高或压低结算，所以你可以等到明天将近尾盘的时候再来确定这个勾脚是不是成立，当做你一个短线进场的一个重点。然后再来指标现在都已经开始出现所谓背离，就是破底之后指标不再破底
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发现，包括大盘哦也是出现这样的现象，包括有些股票也都形成这样，就是大盘破了新低，可是那个指标已经不再破低，好，包括你看 KD、RSI 都是这样的现象。那这个地方就是在等待黄金交叉点，好，那现在我们看到今天还没有黄金交叉，那明天如果能够往上结算，不要压低结算，那往上走就会有出现黄金交叉的一个可能，好。那成交量还是要看电子股，那最好电子股能够维持在60%以上，那这个地方就有机会持续性的往上攻啊，这个地方。那再来这个地方选股就是我们常讲涨时重视，跌时重值哦。那再来就是，所以你这里选还是就今年跟明年EPS 比较高的股票会比较好。那这个地方本梦比就比较难操作啊。再来就是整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13000点。的一个保卫战跟道琼的3万点的保卫战将会是本周的一个看盘重点所在哦。好，所以刚才特别3位来宾有谈到了在，接下来的重心还是要看一下，第一个原来的强势股在经过修正的时候，本益比到底要修正到什么时候，跌升反弹的力道能够延续到什么时候，这是接下来观察的焦点，提供给您作为参考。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但绝不承诺放弃